们人形机器人它有一个很大的特点，因为它呢可以适应我们人类的环境，第二呢它有灵巧的双手，它可以去完成一些通用型的一些任务。那么这样子的这个机器人呢，它不需要改变它的外观外形，它只需要增加它的一个软件上的一个功能，它就可以完成一个新的任务了。所以它是适应于环境的，现在目前啊已经开始小批量的开始生产跟交付了。现在这种重复的训练呢，可以被我们的智能机器人完全替代，像这边平面的这复合的运动和这种单关节的手腕的运动或者是脚踝的运动，现在我们在社区医院当中基本上就可以完全的实现这个康复的需要了。